1、2、3，哎呀，棒！这条长是吧？来，这一条比较大了，感觉。哎，哇塞，1米多长，比桶还长。你好，是谁联系我呀？谁联系我你们？哦，是这个大叔的是吧？这个你一直跟我联系的是吧？是我一直跟你联系的。啊，是你好。你好。啊，你好，你的鱼塘是吧？这个鱼塘养了几年了？养了5年吧。鱼还大吧？大的可能18、19多。18、19斤，草鱼还是什么鱼啊？就草鱼，这里面主要是养草鱼。主要养草鱼。还有别的吧？那个大头鱼呀。大头鱼也有是吧？大概一起多少鱼啊？大概他们都1700多一斤嘛。连大头鱼连草鱼1700斤。你包的话，你想多少钱包给我了？你们算吧，你们差不多就莫把我吃亏就算了。哦，这么好说是吧？你别吃亏就行是吧？对呀。那你心里有个价格不啦？也有啊。你想卖多少钱？1800多块钱。18000块钱。就得1700到1800斤鱼，有大头有草鱼。可以不可以？这个价格好像是差不多，如果有那么多鱼就差不多哈。没肯定有，我们今天放个鱼都有，没有人才就2、3斤个鱼。放的都是大鱼是吧？放个鱼1斤8两。你这个你最低的玻璃是5、6斤。我问一下，为什么你们自己不干呢？我这个眼睛不能眼睛也不方便了。要靠给这个小鬼给我们帮忙，他们各个有各人的事情，是不是？那就18000块钱，好吧，我帮你包了，我帮你全部干掉。啊，就这样说好，18000块钱。啊，18000你亏了会难受吧？哎呀，也不是也不难受是吧？啊，那说好了就18000哈。啊。不反悔了啊！不反悔。好，行，希望这个鱼塘能挣钱哈。多上点鱼。牛哥，你怎么现在才到嘛？我等雨库放水呢，价格都谈好了。哎呀，飞哥，你是不知道这车子在半路上出了点故障，耽搁了一会儿。你这车你看一下，都开多少年了？你换辆好点的嘛，还是比较方便的哈。咱这大叔跟我讲哈，水能直接排完了，帮咱也省了不少钱。哎呦，管子在这。咱这个应该有点像那种小水库做的排水口，一节一节下来的哈。咱等这一节放的差不多，再拔下面的。马上这个是不是要给过？哦，要重新改了是吧？以后就不给你养了，不是你的了是吧？我又包了5年。还是你自己养啊？这里租金多少钱一年了？租金500块钱。500块一年是吧？到时候这搞的话，我看一下这比较远，家里小孩在不？让他可以来帮忙搞一下鱼吧。有人，会有人在是吧？你们想看到一条小鬼嘛？你都是我的弟弟，我们的一个孙子，他们跟你们帮个忙。你儿子出去工作了吗？是吧？我儿子没有。你没有儿子啊？走了。哦，这样是吧？没有的，我们儿子出来插货走了。哦。行，你说你的眼睛都不是很好了。今年8月个看肚子嘛，他们那一个地那个窗的，一点都看不见，我都可以打的。哦，这样子啊，那我就帮你把这鱼塘先好好搞完，看一下到底有多少鱼吧。今年放的鱼基本上都给你拿42条，放到125条，125条，哎呦，都有数啊，自己记得清楚。所以大家知道为什么一些塘主都知道一个鱼塘里面有多少条鱼吧？就这个原因哈。兄弟们，刚跟大叔聊聊天，他说他儿子3年前出车祸走了，然后留下2个孙子。一直都是他在供养着读书生活，主要收入就是靠这个鱼塘。我们帮他算了一下，这鱼塘前面4年就卖了几千块钱，把本钱回来了，然后今年又投了3000块钱，然后总共卖了18000，等于这5年存了15000在这个鱼塘养。还有一个收入就是山上砍竹子，然后比较不幸的是去年不小心砍竹子的时候眼睛戳伤一个，所以说跟他一聊完，心里感触挺大的，挺深的，然后希望这个里面多出点鱼吧。刚刚放水的时候，我们在旁边走了一圈，发现这水位已经不是很深了。考虑到里面鱼比较大、比较多咱就先拉一网吧，去集市上卖。这年底了，这个鱼价肯定是好的啊。牛哥，你说这一网能拉到一半不？应该能行，应该行啊。这边水位比较深，鱼应该还是主要在这边。应该都在这边。对。10几斤。
什么十几斤？草鱼是吧？好提吧，来1、2、3，哎呀，放！我感觉平时这2万3万包下的鱼塘，一网拉下去都没这么多，鱼没这么好。这条有20斤吧？全是资格的。你多少？这条20斤呢？这么大，大白点10几斤，15斤。哇，这个4条就满了啊！这个是大头。哦呦，这草鱼大，哎，大草鱼。哎，怎么这么大？大头。这个草鱼啊，这个。这个怀孕了吧？相反的，草鱼。这个像啥？像鲤鱼哈。有点像小胖，胖胖的。这小胖也没这么胖吧？啊，真过分了。胖的，有没有短吧？我也没这么短呢。来，这只草，哎呀，这草鱼真给力。掐杠。1、2，不来。小猪崽子。肥猪哦，不是鱼哦，是猪。它猪来了哦。这条鱼。这条长是吧？来，这一条比较大了，感觉。这个皮毛又。只有10几条啊。来，这草鱼，天，都是大家伙。这个大，买了，可以。好了。呀，小胡，来个最大的，中年期的。呀，来，谁吧？这颜色都感觉不一样哦。哎，水质好，条数好像不多，就是大哈。大。第几筐？3筐。第3筐，里面可能白点大头拉的差不多。鱼力量没上来哦。哎，鱼没看到，它是5、6斤的鱼。鲤鱼的5、6斤啊？可以。来，这大头也好吃，这么大小。对，这个头刚好1大碗。桌上有一道这个菜，老硬了。哎呦，我操！这个学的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裤衩子。哎，全是大家伙。还很多鱼拉不到哦。对。到，往里面倒。1000把斤吧，1000斤鱼。咱这地方能整这么多上来，我告诉你了，里面应该是还会超过这么多的。咱上去看一下，具体上了多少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一起9筐，5、9、45。我们筐的话5斤一个，1044减45斤，999。叔，你这个鱼哦，你这是养的是真的好大呀！你中午饭还没吃了？没有，还没有。先搞2条鱼回去吃。我们反正搞熟了。啥？你算了是不是？明年来嘛。哎，我告诉你，这个鱼塘我肯定是要赚好多钱了。快点，我先拿2条，吃嘛，别客气，别客气。我这条鱼都烤一吧。来个大草鱼，一个大头，一个草鱼。啊，收回去啊，哎，这条可以，这条可以。应该要到20斤，要不称一下，看一下多少？看最大的有多少？20斤左右。20斤，9.8。拿袋子给你。有袋子是吧？那拿袋子好了。啊，不用谢谢。明天看一下，还有一些什么桂鱼什么的，你再拿去吃，好吧？桂鱼我就不要你的了，我都给你，好吧？你自己拿去吃也好，拿去卖也好，我抓上来都给你，有多少条都给你，好吧？那你先去搞饭啊，你也拿一个去吃。我不要，你不要亏本，我就很开心。你发消息给我都发了这么久了，你天天我感觉，我一开始还以为是你自己的鱼塘，我以为你是哪里包了个鱼塘准备卖给我的。没，不什么小的，直接搞大的。不，你们没亏钱，我就很开心了。这个鱼塘亏不了一点，快点，随便拿一条，真别跑。要，这又不值什么钱。对，他是介绍人是吧？没有了，我你们，我知道你的意思，这也是我的一个心意嘛。我很开心认识你，真的我不认识你，也不认识这个大叔，也收不到这么好的鱼，是吧？哈，要的哈，你说肯定要给他的哈。啊，没事，不用谢。咱马上把鱼拉回去，估计这能卖个好价格。我们波仔经常负责卖鱼，他说这个鱼拉过去就是当老板，坐在那里腿一翘起来，好，14块钱有人抢的。这个鱼塘就放这里，接着放水了，走卖鱼去。你看那大家伙，那大草鱼，10几斤以上哦，应该有点大。喂，这个劲应该有点大。你看，就10几个。哎呦，
哇，我来去算一下你好。好，你帮我抓是吧？好，你帮我抓。鲤鱼，红鲤鱼，哎，这鲤鱼还挺瘦的，摸在手上，头很硬，还是公的。这条应该是最大的，这个最大，这个灯最大，应该是最大的。最大。1、2、3，哎，漂亮！塞，1米多长，比桶还长。昨天那网还拉的挺好的，对，拉的有旋的哦。真的把大的都拉了，白鲢，就只这1、2条白鲢，哎，都是公的。这扁叶的，哎，这条大的没打，哎，就这一条这么小的哈。哦，它有问题。畸形。对，摸在身上这一块是硬的。那什么哟？哎不，啊，黑鱼，黑鱼，黑鱼，啊黑鱼，黑鱼，把你跳出来了。大吧？哎，哎呀，可以，1斤多哈。给我弄个它。哎，抓到吧？哎，抓了好几条，抓了好几条啊！好难抓。哎，啊，这条是母的了。这条是母的了。哎，哎，温柔一点。啊，哎，这么小的。哦呦，不是草鱼，我差点以为小草鱼。红眼，红眼，红眼就要带走了哈，只能长这么大。好，最后一条，还来个大家伙，快啊！山上去看一下吧。这大叔给我们估的1700、800斤的鱼塘，到底上了多少斤？昨天的柿子好，999。大哥来抓小鱼啊！还有小鱼，啊，要注意安全哦。哎，兄弟们，今天咱的鱼也是整上来了啊，680斤。昨天好记，999，1680斤鱼，估的真的比较准吧。因为还有一些杂鱼什么的，咱也没抓。你看，给村里一些师阿姨他们去抓了，可能里面还有个100、200斤小杂鱼。是猜加一起多少斤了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1700，跟你估的一样。啊。所以说，很多朋友说为什么知道里面多少鱼都知道，是不是自己放的？那不是哦，因为我们每天都在这鱼塘打理，都看得到。我们是18000块钱哈，差不多。我昨天那鱼拉去卖也卖了13块钱、14块钱，赚了1、2千块钱工钱，挺好的。你也省事哈，是吧？啥事都不用整。我身上泥巴都没有。哎，泥巴都没有是吧？泥巴都在我身上，我脸上了。对。那你这鱼塘这以后还养吗？养啊。还养啊？你今年多少岁啊？人家72岁嘛。72岁，基本上要养到个5年才能看到钱了。我们都没有养3年，就养3年，包给你，又包给我啊？可以吧？不卖给别人就卖给我是吧？对呀，可以吧？这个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就这样了，我们做个约定了，你第3年就卖给我了啊，可以啊，好吧？我给你1万定金，可以啊，好吧？你去养完以后3年以后给我，可以，可以吧？可以，不过地址给我然后找你啊。哦，你想找我？没事，我给了钱，我会来找你的，对吧？我算好时间，过3年也是这个时候啊，对，来帮你把鱼收了，对，好吧？可以，那就这样说好了，这样说，还一定要卖给我啊！我一起转2万8给你，好，可以，好吧？可以，那行了，那我就回去了，好吧？好，没事。